我们国际理论是促进中国和世界各地的民主、自由、人权和法治作为我们的使命。我们会继续为受到政治迫害、恐怖镇压和性剥夺的人权的受害者发声，是唤醒了人们的觉悟，不能够屈就于极权政府的非人道独裁统治。因为在极权的统治之下，每个社会每个人都有很大的机会成为下一个受害者。咁再次多谢各位今日的参与，多谢。讲话啊，是我谢李林宝，也代表中中华支援民主运动联合会，谢谢各位参加今天的活动。中中华支援民主运动会联合会在1989年6月北京天安门大屠杀之后成立的，我们抱着不忘六四、永不放弃的精神，经过3年的今天，我们仍然坚持我们的信念。平反六四，公益必胜。关之琳将促进中国和世界各地的民主、自由、人权和法治，作为我们的使命。我们会继续为受到政治迫害、恐怖镇压和被剥夺了人权的受害者们发声，唤醒人们的觉悟，不能屈就于集权政府的非人道的统治。因为在集权人治的社会里，每个人都会有很大的机会成为下一个受害者。好，接着下来我们就请我们的讲者李一平先生讲话。谢谢大家，谢谢大家。那主持人呢，我坐着讲好还是站着讲好？所以你感觉怎么样？就坐着讲吧。还是坐着。非常感谢大家的光临啊！感谢主持人，感谢微博、安排这么一次盛会，很高兴跟大家见面啊！今天呢，我们在讲严肃的话题之前呢，我给大家分享一段我年轻的时候啊一段冒险的故事啊！大家看我现在呢是一团和气。但是年轻的时候啊，是非常富有反抗精神的。我85年到北京去上大学，从那一年开始啊，每一次的学运我都参加了，每一次抗议啊，从来不缺席。尤其是89年六四那一次啊，我当时是在北京，是整个大屠杀的一个亲历者，是一个见证者。所以，经过了那一晚上之后，那就走上了反共民主的道路。89年以后呢，我就在北京啊和全国各地啊就结交了一些民主同道啊，还有一些从事工人运动的，还有一些法律工作者，大家就成立了一个组织，叫做劳动者权利保障同盟。我们想干什么呢？就是想啊给那些工人农民呢、提供法律服务啊，帮助他们建立工会，建立啊农会。那靠这种办法，我们想把民主力量重新聚集起来。当然我们这点心思呢，中共后来也看明白了，所以到94年的时候就把我们定为啊反革命组织啊。马上呢接着的就是大镇压，所以很多的朋友啊就被抓捕了，那么还有一些就侥幸的逃脱了，我就是其中的一个。逃到哪儿去呢？当时就在全国各地啊就到处躲藏，因为那个时候啊中国到处都是中共的眼线呐、所以在一个地方呢就不能够待太长时间，住一段时间之后怕身份暴露了，咱们再赶紧再换一个地方。过了大半年呢，我的那些信得过的、靠得住的熟人朋友基本上啊全部把他们打扰完了啊，没地方藏身了。这时候我就想了一个主意啊，我说要走到一个没人的地方啊，没人的地方就没有人帮中共来监控了。在哪里呢？我就想啊，我的这次营救啊就是
黄雀行动的几百次行动当中的一次。啊，黄雀行动呢是开始于1864大屠杀之后，那个时候啊，北京的学运已经被镇压了，啊，中共啊还在全国到处都抓捕那些学运的领袖，那、啊、那些参与者，包括我身边坐的这位建明兄啊，当年是南京的学运领袖，也是被抓捕的对象之一。那个时候全国上下是一片恐怖气氛呢、啊，那香港的很多人，那些正义之士啊，当时都感觉到非常的忧心啊，大家都对这些国内的民运人士啊非常担心啊，其中有7个人，大家聚在一起就决定了采取行动，来营救这些在危难之中的民运人士，啊，哪7个人呢？我现在跟大家呀、啊、介绍一下，第一位呢，就是香港的民主派的元老司徒华先生，华叔。啊，第二位就是朱牧师，第三位呢就是当时香港的一个著名的演员，演艺界的大哥大，在电影里面呢、啊、经常演英雄好汉，在生活当中啊也确实是侠肝义胆，他叫邓光荣，邓光荣。啊，第四位呢是香港的一个很有名的作家、导演和编剧，叫做陈建勋，陈建勋，我听说他最近呢还在加拿大，是在我们的温哥华啊。还有2位呢，就是港商，这2位港商呢到现在身份还没有暴露，所以说我不能在这里讲啊。最后一位呢叫陈达珍啊，陈达珍呢江湖上人称6哥，他是一位啊这个江湖大佬。那么这7个人聚在一起，各有各的分工啊。这位啊、6哥呢，他主要是负责安排人员和船只，把人从中国啊接到香港，通过海路接到香港。那么这一批人呢，他们是骨干，他们是组织者，还有很多很多的香港人都参与了这个黄雀行动啊，有人出钱的。整个的行动啊，历时几年，用了1000多万港币，1000多万。全部来自于香港市民的捐款，还有一些人呢是出力的，啊，每营救一个大陆的民运人士，那、啊、都有很多很多细节的工作，比如说要收集资料啊，啊，要通讯联络啊，联络上了还要专门派人呐、啊，深入大陆，北上到大陆啊，去跟那些民运人士接头，接上了头之后啊，要把他们从全国各地要带领到广东的那个海边。那最后一环呢，就是6哥要安排船只和人员渡海去把他们接过来。这个里面呢有很大的风险，很多很多的风险，比如说你深入北上去跟那些被追捕的人呢啊被通缉的会，就包括我们温哥华的支联会，过去30年从来没有放弃过。所以每一次想到啊，那20多年前的那一次经历啊，我内心里面呢、啊、都非常的感动，非常的感激。因为香港人呢，他们自己生活在自由当中，但是呢，没有忘记我们，做出了这么大的努力来营救我们。啊，怎么样感激他们呢？他们也不需要钱啊，他们也不需要当官。我想呢，最好的感谢的方法，那就是啊，效仿他们，学习他们。自己身在加拿大这么一个自由和平的国度啊，丰衣足食，生活快乐。但是呢，我们也要效法香港人，自己在有自由的同时，也要帮那些还在被奴役的人，要帮他们打破枷锁。所以我在过去在加拿大的这20多年当中啊，从来没有闲着啊，想方设法的要跟中共作对啊，想方设法的要帮助中国民主运动啊。我现在呢跟大家报告一下啊，我们现在正在进行的一些民主活动啊，我和建明兄啊，我们2个是战友，我们联络了很多海外的民主同道啊，
也联络了很多国内的民主同道，大家一起建立了一个全民共振平台。我们是干什么的呢？我们是想啊，把中国的这个民主运动再一次点燃。这个任务啊，听起来很大，但是我告诉大家，这是可行的。中国有14亿人，有14亿人，要把他们全部动员起来，有没有办法？有，我们先从一部分人开始。中国只要有1/1的人，大家一起行动，一起走上街头，那就会产生了一个强大的冲击力。我们现在在网上面看见，我们在各种媒体上面看见，任何地方只要出现了超过10,000人的这种啊民众抗争的事件，那消息啊那就满天飞了，满城风雨了啊，其他的老百姓呢、啊、都欢欣鼓舞了，为他们叫好了。如果是同时出现了14万人这样的抗争行动，那就是啊会产生一个共振效应，那就会产生一个强大的政治上的冲击力，就会把蕴藏在中国民间的那个巨大的那个民众的不满把它激发出来。所以这14万人，只要14万人一起行动了，那就是啊中国啊下一次民主运动的一个信号，那就是下一次啊中国革命的一个导火线。所以我们现在正在做的就是啊把中国分散在各地的啊分散在1年365天当中的那一些小规模的小型的抗争，我们在啊努力的把它串联起来，让他们呢在时间上集中，在同一天爆发啊，在地点上集中，让他们人数啊集中到少数的地点，大家一起来进行共振。只要有这14万人一起站上街头了，那么他就会啊号召出更多的中国老百姓来加入他们，就会打破中国老百姓呢、啊、现在的恐惧感。那么就会有1/1的人跟他们一起走上街头。1/1是多少呢？1400万。中国的警察是多少？500万。只要1400万人走上街头，警察就再也抓不了了，法庭就再也审不了了，监狱再也关不下了，中共的统治秩序就会崩溃了，老百姓，更多的老百姓就会走上街头。如果有1/1的人走上街头，中共呢统治秩序就崩溃了。如果有1/10的人走上街头，那是多少人呢？1,400,000,000。那就会发出强大的民意，这个强大民意啊就会动摇军心，民变就会触发兵变，就会触发政变，中共的统治啊就终结了。这就是啊每一次民主革命的原理，这就是现在很多个国家啊民主革命推翻专制的这样的一种战略。我们现在呢，我们结合了海内外的很多的民主同道，大家一起在为这个方向努力，我们也需要更多的人来加入我们啊。我们在这里呢，很多的都是资深的中国民主运动的支持者，但是我今天呢也看见了啊一些年轻人啊，这是非常好的非常好的一个征兆。我们需要更多的年轻人，当然如果是资深的，我们也欢迎大家一起来，这个任务是可以完成的，而且我相信呢这个任务我们是可以在短期之内完成的。现在呀中国现在就面临着这样的一个时机，而我们海外华人有好几百万，我们在加拿大都有100多万啊！不要以为啊我们跟中国离得很远，我们就做不了任何事情。现在是互联网时代，距离已经不成为障碍了，我们可以啊进入中国的那些社交媒体的平台，微信啊 QQ 啊还有微博啊，在那些平台上面跟中国的老百姓直接的对话，直接的交流，向他们传播民主理念，向他们传递这个抗争的信息啊。我们也可以啊动员起本地的这些华人，大家一起来游说本地的政府，大家一起来呀跟当地的媒体，跟当地的民众联系，让他们呢来抵制中共的渗透啊，让他们呢来抵制中共。抵制中共就是帮助中国。我在这里呢还想跟大家
发出一个倡议，我们加拿大的华人大家可以联合起来游说加拿大政府，也对中共啊展开贸易战。现在加拿大跟中国之间的贸易逆差每年是500亿加元，我们完全有理由，加拿大政府完全有理由跟中共展开贸易战，而且完全有能力赢得这场贸易战。我们展开了贸易战，那就是在削弱中共的经济实力，削弱中共就是帮助中国。我们海外华人可以在这一方面来进行努力。过去30年呢、啊，中共啊，他这个看似越来越强大啊，民运呢看似好像越来越示威，是不是这样呢？不是的，中共他们呢总是散布这样的言论，说啊民运30年了没有起色啊，放弃吧，放弃吧。实际上的情况是这样吗？当然不是。我告诉大家，现在中国的民主力量比89年之前强得太多了。现在中国各个省的那些大城市，每一个城市啊都有一大批的信念非常坚定的民主人士，他们有的是站在抗争的第一线公开的挑战中共，那还有更多的人他们是低调沉潜的在搞组织和联络活动，大家都在等待着这个民怨呢最后达到临界点的那个时期。而中国呢有更多的普通的老百姓，他们没有什么政治诉求，但是他们的利益受到了中共的损害，所以呢现在全国各地都有很多集体的民众抗争的事件，维权事件，一年呢有几十万起，参加的人数啊有几千万之多，这就是啊革命的这一个民意的基础，这就是啊革命来临之前的一个征兆啊，民主的力量现在是非常强的，反而是中共啊现在啊非常的虚弱，他们在国际上面已经受到了这些世界民主国家的全面的围堵，这些国家在科技上发达，在科技上进步，在这个经济上发达啊，他们是真正的强国，跟他们比起来，中共是在国际上呢是弱势群体，大家不要以为他强大，虚弱得很，而且呢，中共现在的经济啊，现在已经越来越差，现在急速的跌落，现在物价上涨啊，飞速上涨，失业的人口啊，迅速的增加。现在的中共经济在崩溃的边缘，一旦经济崩溃了之后，接踵而至的就一定是一场啊大的民众的抗争，是全民上街，全民起义，是全民革命。所以我们现在啊正是处在一个革命的前夜啊，在革命爆发之前，大家好像看见了这个政党中共还非常强大，实际上不是的啊，就像在火山爆发之前啊，大家看不见那个地底下的熔岩呢，现在已经积累了巨大的力量，很快就要爆发了，随时任何时间都有可能爆发。在这个这种历史转折的这种时机啊，我相信呢很多人啊，很多有民主理想的人，大家都不会缺席，都不想缺席，所以说大家一起来做好准备啊！我们希望呢有更多的朋友加入我们，我们也希望呢还有更多的朋友加入支联会啊，加入啊我们在这里的那些真正的关心中国民主，想用实际行动推进中国民主的这些团体，大家联合起来啊，我们联合起来啊，动员本地的媒体，我们联合起来啊，游说各地的啊各国的政府，把所有的海外的、海内的、国内的这些民主力量，我们把它连成一条线，革命到来的时候我们就一定能够赢。非常感谢大家，今天呢我就讲到这里，下面的时间呢，水平啊，我们刚才讲到了香港人呢
为保存六四的这个记忆，每年呢都要举办大型的纪念活动啊，做出巨大贡献。大陆的人也没有在这一方面呢，也做出很大的努力啊，也受到了很大的逼迫。那我手上拿的这一瓶啊，这个瓶子上面呢有一个标记，叫做“铭记八九六四”。这个里面呢是有一段故事的。在四川的成都啊，有很多支持民主的人，有很多民运人士啊，其中有四位呢，在2016年的时候，三年之前，大家聚在一起想了一个办法，想啊让他们周围的人呢、啊、能够记起六四啊，能够一起纪念六四。他们想了什么办法呢？他们就啊做了一种酒，生产了一种酒，然后呢这个把这个酒啊命名为铭记啊，铭记八九六四。这个酒呢就是啊酒精的酒，八九六四。他们那瓶酒呢定价多少呢？是89.64。他们想用这种办法啊来传递啊六四的信息啊。当然了，这个信息啊也很快的真是传递出去了，非常的有效。他们自己啊也为此遭到了这个付出了非常大的代价。那中共很快就把他们四个人全部抓捕了啊，其中的一位呢叫陈斌，他的这个双胞胎兄弟叫陈卫。陈卫当年89年的时候啊是啊四川的学运领袖，89年之后啊坐了好几次牢，加起来呀、啊、可能接近20年了，现在还在坐牢。双胞胎兄弟陈斌啊不会让哥哥啊觉得孤单，所以他也投入了这场运动。他本人呢本来是在啊是一个商人，做生意做得还不错，也投入了这场运动。那另外一位呢叫福海禄，福海禄啊，他是一个退伍军人，是自由职业者啊，他加入到里面。还有一位叫张俊勇，是成都的一个工人，是一位啊司机啊，开车的司机。还有一位呢是也是另外一位，也是个商人，也是商人，叫做罗富玉，生意经营的不错，但是呢在自己赚到钱的同时，他没有说啊岁月静好，现在一切太平，他没有忘记其他的人啊，他希望大家记得六四。这四个人被抓进去以后，将近3年的时间没有审判啊，前几个月才刚刚宣判了啊。其中呢三个人是判刑3年，然后缓刑4年到5年，实际上他们已经在牢里面已经坐满3年了，所以当场就释放了。啊，还有一位陈斌，啊，他在最后的这个审判的时刻，还没有忘记要挑战中共。他说啊，我这个官司还没有完，我还要传召一些证人，告诉他们呢，让他们呢来讲一讲当年八九六四的情况，让他们呢告诉社会，我没有说谎，啊，我说的都是真相，我没有犯罪。因为他的这种挑战的举动，所以中共啊不给他缓刑，把他判了3年半，他还要坐几个月才能出来。这就是这个八九六四，铭记八九六四的故事。当然我们呢没有办法去拿到他们生产的那个酒，因为呀、大部分的都已经被没收了。那么还没有被没收的呢都被国内的朋友和少数海外的朋友给珍藏起来了啊。但是我现在在这里呢拿着的一瓶实际上是水，但是我们用了他们的这个标签。所以大家啊、希望能够啊、跟他们分享他们的这个这一段故事的啊，希望呢跟他们这个纪念他们的，我希望大家去在那个后面啊去拿一瓶这个酒放在家里面保存起来，等到六四啊
真正的方案的时候，等到中共垮台的时候，我们再把这瓶水拿出来一起庆祝，好不好？现在我们的时间是问答时间我们大概还有大概二十九分钟吧请大家发问，但是我们希望呢，这个大家能够将问题精要一些限制在2分钟之内，这样大家每个人都可以提问如果那边有一个讲话的那个麦如果谁希望问问题的话，可以在那边排队。题目我是第一次看啊，上次我也没有参与啊，我也是从云南上来的。我呢就是比较关心你上次提出的，就是说关于你们在福建那个实施性的那个叫做流亡制度，是吧？这个问题进展，你们稍微多去剧透一下，然后看看我们能不能做什么啊，好吧？好，我来回答这位先生的问题啊。他刚才问的问题呢，是我上次在温哥华呢，这个我举办了一个网友见面会上面，我提出了那一个中国民族转型，我们这一代人马上要进行的这个工作进程中的一个具体的一个计划。这个计划呢，我提出呢，就是在我们呢，应当海外流亡人士呢，可以在合适的时间，在美国呢最主要的这个政治大本营，也就是华盛顿 DC 啊，可以呢建立中国民主的流亡政府。那么通过流亡政府的这个政治运行，能够就是对中国政府它所有现行的国策对它进行针锋相对的这个就是针锋相对的批判和针锋相对的这个抵制，同时要号召所有愿意为中国民主实现奉献各种行动跟奉献各种力量的，让他们呢汇集成呢一个重要的这么一个重要的这么一个大本营。我们有过这个设想，但是这一步要实现它有相当的过程，它涉及到什么？一是这个流亡政府里面需要有重要的能够有这种献身精神的同时有政治智慧的政治能力的人组成这么一个核心的政治团队。第二个呢是需要呢有大量的资金运作，因为这个政府一旦开办起来，它运作的资金在首期开办的时候，它就需要至少要150万到200万美元，它是很大的一个数字。当然，当它运行一年下来以后呢，如果这个东西运行得很好，后面的资金呢，它就不会成为问题了，因为后面呢，整个它就可以靠支持这个政府的所有人的公众募集和发行这个政府金融债券可以解决，这是指后面。但是前期启动是需要这么巨大的资金的，那这个资金不是随随便便我们可以这个能够随便能组织到的，也不是呢我们在座的各位你十块他八块凑一凑我们这件事就可以做了，因为我们如果没有足够的这个资金，这件事是办不起来的。再说仅有资金是不够的，它重要的是要有一批志同道合的能够为这个主义献身的人。大家都知道海外中共是给予整个对海外民主人士、异议人士有严密控制和严密骚扰和打击的。如果你真的是搞了这个政府，那么中共很可能对组建政府的一些主要的负责人给予各种行动的、各种方式的这种恐吓也好啊，这个对你进行这个骚扰也好啊，甚至有可能中共对你陷害，或者呢，不排除中共什么恶劣的下三滥的手段都会做，因为这个党是没有什么底线的啊。所以呢，刚才这位先生问我的这个话呢，就说是他的进展怎么样，我可以告诉你，这只是我自己提出的一个民主构想，它并没有达到付诸实施的状态。什么时候能实施，
他还需要我能够这个找到有这么一批跟我一起愿意为这个主义献身，能够愿意志同道合的，同时嘛，既有智慧也有能力的人共同来做这件事。我相信总有一天中国能做得了这件事，因为大家可以想象一下，当年也就是中共也就那么十几个人在南湖那条船上面，这么十几个人上了那条贼船以后，他们最终就把共产主义把苏联的这个暴政引到了中国，最终中国给中共在一是欺骗人民，第二个他们主要是运用欺骗的方式，在美国的帮助下，最重要在苏联的帮助下，他们获得了政权。那么我相信中国这个世界文明的潮流浩浩荡荡，一定什么会有我们结束中共和我们能更有效的方式建立起我们一个民主的政权、民主的政府、民主的政党，最终达到什么？达到能够推翻中共的这个重要的目的。谢谢。我相信呢，在我们里面有很多人也是对你们两位的安全很担忧的。你刚才也说过了，我们的敌人呢就是很无耻的，什么都可以干。也是希望这个看你怎么，你们应该怎么回应这种情况呢？难道你们不担心吗？我来回答这位先生的这个问题啊。大家都知道中共呢，他们是无所不用其极，而且他们现在呢已经到了要狗急跳墙的阶段，任何手段都是可以使得出来的。那么我们现在呢，作为共振平台的在海外的公开的这个发言人代表了国内隐藏着一大批的民运同道，那么他们就觉得呢，是不是把你们这几个人呢除掉了，这个全民共振的活动就会停止我在这里呢想告诉大家，同时呢我过去也多次的告诉过中共，跟他们喊过话，完全没用的，因为我们呢对这个他们的这种举动早就有预料，然后呢我们早就安排好了首先呢我们是不怕，大家看一看建民，再看看我的履历，大家基本上就可以看得出来，这两个人呢跟中共对着干的时候可以说是亡命之徒那第二个呢，即使是中共采取了极端的手段用暴力手段来清除我们他们有这个能力，但是呢清除我们之后，我们这个运动会更加的发扬光大，因为我们已经安排好了第二梯队、第三梯队，我们现在支持全民共振的，公开的表明支持全民共振的，在海外都有3000多人了，大家都排着队等着上呢。那现在呢，因为我们两个人做了马前卒，站在第一排为大家挡子弹，只要打过来我们欣然承受后面的运动会更加的波澜壮阔。好，请大家不用担心，谢谢大家。总体想来表明呢，这个外汇极为紧缺，包括现在水果的涨价，我估计也是跟没有钱进口有关系。另外，有人在预测中国的粮食和能源都会出现问题，因为那个现在30%以上的粮食需要进口，70%的石油可能也需要进口。你方面觉得就是，如果贸易战美国这方面能够取胜的话，会对我们的这个运动或者说中国的前景有什么影响？中美贸易战，我觉得在座的各位大家都已经看到，我们经过中美之间的贸易战已经打了有10个月，中共跟美国谈判谈了到现在是第11轮，当然前10轮谈判是取得了一定谈判的成果的，只是习近平到临门一脚的时候他反悔了，因此第11轮的刘鹤到华盛顿呢就什么也没谈了，只是等于说厚着老脸坚持来了一下，就说大家没有退出谈判。那么中美谈判它这个里面的核心问题，中共要解决的什么问题？中共要解决是拖川普任期的问题，中共没有诚意谈判，随便你跟中共谈什么，中共第一个是跟你拖时间，第二个是跟你在里面去耍滑头，第三个是退无可退，什么中共先跟你签了完了以后不执行，
总归是耍无赖。因为流氓啊，你就不要想象他会给你按照文明规则来做。那么美国怎么想？川普他在跟中国谈判的时候，川普仍然他对中国是有一丝侥幸心理的，认为就是说我们跟你谈，白纸黑字定下来，你把这些东西按照莱特希德的话讲的要写进法律去，你法律你总要遵守啊。那只是川普对中国的一厢情愿，因为中国没有什么法律坚守的，守什么法律啊？中国有哪个法律可以坚守啊？就是习近平就安排一个他终身制那个法律他要坚守的，别的他不要坚守的啊。所以说中国他所有的对策都是能谈则谈，能拖则拖，然后把这个谈判呢无限期往下移。你看看习近平去年在12月1号阿根廷当时的 G20 峰会上跟川普那一次谈判，他要求了90天的延缓期，从12月1号到今天已经是5月26号，到川普这次加税是5月5号，是不是给习近平成功就拖过去五个多月啊？这五个多月干什么？备战哇，备战备荒，为人民深挖洞广积粮哇。毛泽东讲不称霸，习近平要称霸哇。2025一带一路，习近平就是到全球去撒钱干什么？用钱去捆住那些中小国家，中小国家还不了钱没关系，咱天朝有的是钱，不要你还，把你的码头给我，把你的矿山给我，恨不得把你家美女也拿过来。习近平是用这种办法对整个太平洋的中小国家，对中亚的那些中小国家，对欧洲和北非的那些国家，习近平用蚕食的方法去扩大他自己的这个圈子。这个圈子干什么？这是一个利益圈，也是个战略圈，他要对抗美国。习近平做梦都想超过毛泽东，但是智大而才疏，他哪有这种能力？毛泽东最差再差，毛泽东比他要有文化吧。那老毛多少还有两把刷子去糊弄两个什么提李进的什么仙人峰吧，那习近平总会去看看那些那个彭丽媛唱那两首革命歌曲的大妈，习近平有什么风雅？喝两瓶贴嘴茅台而已。所以说由于中共像习近平这一朝，他根本就没文化没智商，同时习近平他又可以讲嘛，叫智大才疏，他心里很大，因此他对美国是一再误判的。习近平到今天都没完全搞懂川普是个商人，究竟是要商业利益，还是川普准备要铲除共产主义啊？我可以不夸张地讲，川普从他内心里面是否铲除共产主义不是他的使命，他作为他一个美国总统，他要维护美国的利益，他要保证美国的立场，他要 make America great again， 他只要做这件事儿。但是他做这件事就是你中国的妨碍我，就是你中国占我的便宜，就是你跟我贸易的不平衡，你一年弄我好几千个亿的这个贸易逆差，而削减这个贸易逆差对中共什么？中共的钱袋子没了，中共每年从美国的贸易逆差里面是拿回几千亿美金的，中共这几千美金要用去维稳啊，要去镇压啊，问题是没钱拿什么镇压？现在这些基层的这些人员去打压老百姓，那是因为什么？那是因为有钱拿，那是因为现在卖命的时候可以有利益。如果你告诉他今天晚上加班白加，这个月工资没有啊，你每天跟老百姓去作对，被人家老百姓打得抱头鼠窜，他那时候还去吗？啊，对不对？所以说呢，中共是用利益去捆绑一切人，当他没有这个利益的时候，他就没有去控制别人的这么一个资金来源了。中美贸易战我明确就讲过，不管川普他是决心用他自己的能力铲除中共也好，还是说他根本就没有这种想法，只是教训中共也好，他最终的结果都是导致中共灭亡的最主要的因素。因为大家都知道没钱了，习近平你谁都玩不了了，而习近平他那一批幕僚，那些什么政治局常委啊，什么王洋啊，栗战书啊，这个李克强啊，这些人嘛，中共只要达到中央委员，达到省部级官员，他们家里面的人弄不好就坐在我们中间都会有一个啊，早就在加拿大，早就在澳大利亚，早就在美国了，早就把他们的安乐窝摆好了，到外面喊两声民主啊，对不对？因为什么？他们要装模作样。这个我接触到很多，我在美国，我是生活在洛杉矶，我们洛杉矶也有非常非常多的这些富豪子女，也有人跟你装模作样讲两句民主的，甚至有人跟我讲，现在我就盼着中国民主，为什么？咱捞够了哇，捞足了哇，那国家垮就让他垮吧，他们该死死吧。
国过去古人讲国破山河在，现在是国在山河破啊。中国现在是江河也污染了，和这个叫什么森林也没有了，动物也死光了，就剩剩下来的人准备吃草吧。中国今天别说14亿人，种不出14亿人吃的粮食。现在14亿人要给他们吃草，也长不出那么多草啊。就回答到这里。对不起，这位先生啊，我再来补充两句，因为这个涉及到啊我们全民共振的这个平台的一个政治立场的问题啊。我们是完全支持美国对中共啊发起贸易战的，而且我们也希望加拿大和其他的更多的西方民主国家来发起贸易战。刚才建明说了，这个贸易战是符合美国的利益的。我想在这里补充一下，岂止是符合美国的利益，它符合全世界的利益，最符合的是中国老百姓的利益。过去40年，中共所谓改革开放的40年呢，中国老百姓付出了巨大的劳动力，付出了巨大的牺牲，整整的一代人在那些血汗工厂里面啊，消耗掉自己的青春，消耗掉自己的生命，但是他们得到什么呢？他们什么也没有得到，现在一下岗回去，自己啊家里面家徒四壁，一穷二白，没有医疗保险，没有教育的保障，没有养老的保障，他们还是穷人。他们付出的那些血汗到哪里去了呢？是被中共这个巨大的这个吸血机器啊全部吸走了，是被中共权贵阶层全部吸走了。那很多人，刚才建明说了，来到了加拿大，来到了美国，他们在这里享受他们的生活，他们就是吸血虫。所以现在的这个贸易战，实际上呢，在无论川普他本人的意愿如何，但是我们可以看得见，美国的政界的主流，他们不仅仅是说要在保护美国的这个经济利益，他们也有打垮中共的这样的一个明显的意图。美国的副总统彭斯在前几个月在那个哈德森研究所所做的那个讲话，那就是新冷战的开始。他们就是要继承里根在当年呢、反对苏共的那一个政治遗产，现在啊他们要反对中共，因为中共现在对全世界已经形成了一个安全上的威胁，已经形成了这个人类社会的一个毒瘤。现在全世界所有的专制政权，他们背后的大老板是谁啊？全部都是中共。只要中共一除掉，10年之内，全世界的专制政权，大大小小的，都会灰飞烟灭。全世界的专制政权灭亡了之后，那是一个什么样的景象呢？那就是人类历史啊，进入了完全新的一页啊。人类历史过去的200年的历史都证明了，两个自由民主国家之间绝对不会爆发战争，从来没有爆发过战争。只要中共灭亡了，人类就进入了一个永久的和平的全面民主的一个新的时代。美国的政界，西方的很多的人，除了我们加拿大的这个自由党政府之外，全部都看见了这个前景。所以说我们全民共振，一定要我们中国人，我们无论我们是在海外还是在国内，我们大家都要支持这个打击中共的任何措施。现在最有效的就是贸易战啊！我们海外的加拿大的华人一定要压给这个加拿大的自由党政府，给他们压力，向国会的议员游说，让加拿大也展开贸易战，让加拿大也来帮助中国人。我今天是为了正义而到这儿来的，我相信大家也是为了正义而来发。这是第一。第二，我们每年都纪念6.4活动，展开活动，我认为这很有必要。但是我认为纪念继承比纪念还要重要。为什么呢？你看共党都知道，从孩子抓起，我们没有，我们来的都是上年龄的人，而且有几个小青年我看见了，我很安慰。
为什么？还是有后世有人的。那所以我认为继承比纪念还要重要，这是第二点。第三点，我希望大家回去再回顾一下2014年黄宗边在纪念60日讲话中讲温哥华的现象，回去请大家回去有机会再去看一下温哥华现象的五毛和那些共党的间谍在这边多少猖狂，而我们是正义的却变成了压在下，啊，这已经是很明白的事情。第四个就是我说的，有机会的，我很希望我已经上年纪的人，我很希望有识之士的人，像胡建明、像李平，还有很多很多的那些有能力、有那个叫什么、有才能、有成干、有那个各种方面才能的人，组织一个反对党。美国，据说美国成立了民主党，我也看见了，但是他们的力量还不够，我们应该组织一个真正的反对党。是，但是我希望是一个没有共产党的共，不要，我不希望有一个是共产党的共产党，啊，没有共产党的共产党，是一个真正的为中国的民主、自由而奋斗的，为老百姓要考虑的。最后一个就是我作为我一个是公民来说，我很希望参加这次会议，然后就我就是表表我的心意，也代表我没有经过那个温哥华的好多好朋友的那个商量过，我就叫上海话叫盛怒，就画了你们二位的像，来感谢你们那个叫什么守住了民主的阵地。有了你们，而我们才能安静下来，才能得到真正的民主自由。下面呢，我就想把这个我必须这个画画，就是我全是在这边造出画稿，啊，把你们那个叫什么，在网络上的小小的照片，我后来画了下来，啊，我后来就是。这画的，我给你们看一看，画的不好听，我们原谅。好，这是您的，李先生。非常大了，很怎么说，很理解
险的，危险的时候，因为我的妈妈87啊，还有我四个妹妹一个弟弟都在香港，只有我跟我在这里，我另外第二个妹妹在澳洲，所以香港我还是是我的家，还是是我因为我在香港出生，香港我们从前就是到香港去自己的故乡，大陆呢变得很遥远，其实从来都是很遥远，突然间有人告诉你香港大陆才是你的家，那个时候很迷茫的，真的。还有就是主要就是关于什么，香港想要自己的自治50年不变的，可是现在看起来保不了。如果像你们说我充满希望，真的现在希望是寄托在中国的民营成功的话，是不是你们想要一个伟大的祖国，是西人的祖国，这个祖国是要包括香港跟台湾，就像他们要的有一种，还是要我们香港想要自己的一个自治，台湾也要他们自治。其实中国人他们喜欢怎么样就怎么样，比方说国语的就喜欢在一起啊，说港话的就在一起，是不是他们可以自由？我想要知道你们只是您大龄人的要到走到自由的人，就是你可不可以多一点的去多一点的想要中国是什么样的一个中国，让我们早一点知道，要想想。如果这可能过几年突然乱起来的时候，就没有怎么样。我想要多一点。我来，这位香港的女士刚才提的这个问题啊，非常好，这是很多人关心的问题。实际上就是说，中共垮台之后，这个国家会向哪个方向走啊？这可能不是一个政治派别所能够决定的。那您刚才问的就是说，我们民主派，中国的民主派，希望未来的中国向哪个方向走？是建立一个大一统的新中国，还是建立一个分散的这个各自独立的新中国这个在这个问题上面，我们现在国内的民主派民主派的主流在国内，在这个问题上面呢，大家也有很多的讨论并没有完全统一的意见。但是我可以告诉您，现在的主流民主派只要认同民主的价值，那么他就一定会认同人权。人权是什么呢？就是每个人都有自主的权利。那每一个地区的人民，他们联合起来的时候，他们就有一个地区人民的自觉的权利。不承认人民自觉的权利，你就根本不是民主派。那么香港的人、台湾的人、西藏、新疆的人，还有中国众多地区的，他们有独特的文化，自己形成一个真正的文化共同体的这一些地区的人民，他们都有权利决定自己未来的命运。但是我们民主派大家都希望大家在未来的民主化的这个过程当中，希望大家还能够联合在一起。首先第一步是要联合在一起，我们推翻那个压迫我们的中共政权，包括香港的人，包括台湾的人。在这个时候，我们不应当把我们之间的不同把它过分的扩大化。我们现在有一个共同的目标，我们无论将来要走哪一个方向，大家现在必须得过一道关口，就是推翻中共暴政。没有过这个关口，其他的一切都是空谈推翻了暴政之后呢，从我个人来说，从我们全民共振的这个团队来讲，我们最希望的是未来的中国实行一种联邦制加上邦联制结合的，这样形成一个大中华的地区。凡是中华文化共同享受中华文化的这些地区
有些地方一定要独立的，那么就让它独立，但是我们可以以邦联的形式存在，独立国家联合体。那么那些大家相互之间的经济政治联系实在是太紧密了，不能够分开的。那么我们希望大家实现高度的自治，就是实现联邦制。联邦制和中央集权有什么样的区别呢？联邦制就是说我们建立一个中央的政府啊，那个政府是由地方上各地人民各地政权政府啊授权他去成立的，我们把一部分的权利赏赐给他，让渡给他，我们没有让渡的那一部分权利啊，他们就没有，我们让渡给他们。所以说联邦制的这个基础是在各个地方，是在各个地区的政府，是在真正的是在人民手上。有了这样的制度，中国就不用再担心了、这个集权在复辟，不用担心像俄罗斯那样出现普京这样的集权的强人，因为我们每一个地区都有我们自己的政治体制，每一个地区人民都充分地掌握他们自己的权利，我们只不过是把国防把外交让渡给中央政权。这样的一个联邦制加上邦联制的这样的一个体系，就可以最大限度地既能够保证中国人民享有民主自由，又能够啊保证大家相互之间和平相处。那么未来的中国并不是像中共所想象的所宣传的那样，说中共一倒大家就要内战风起，绝对不会的。只要大家心里面秉承着一个民主的理念，所有的事情都是通过协商来解决的，所有的人民都是能够根据自治的这种原则，我们形成我们自己的乡政府、自己的县政府，县政府让渡一部分权利，最后大家形成一个省政府，所有各个省的政府、各个省的就是一个独立的小国家，这些小国家让渡一部分权利，最后才形成一个中央政府，这个中央政府是相当的啊受限制的。这就是我们未来的我们设想的一个政治的蓝图，这就是我们民主派的一个基本的共识。好，我想问一下，已经讲这个未来中国这个联邦机构的邦联系最接近是什么呢？是澳门还是美国呢？最后一个问题啊，我们不是要排队吗？我们这里不是民主的最后一个问题，那是谁的问题？最后一个问题。OK， 我很快，我也是想讨论一下。很多时候我们听太多，就是一鸣刚才说的这个推翻共产党的这个东西，我们听得太多。其实你说过去几十年，共产党有很多人都吃饱饭，那么人们生活改善了。要不是推翻他的话，我们现在中国就大乱了，生活要寒食了老百姓。能不能，我想看就是你怎么回答这些问题，因为我这些人都听得太多，很多人都这么说，我们怎么应该怎么回答？我向主持人提个请求好不好？今天呢大家机会难得，一场盛会，大家弹性振聋，能不能够把我们的这个盛会啊再延长个10分钟15分钟啊？所以刚才范丽娜这位女士提出的问题呢，建明来回答啊，我等一会儿呢就来回答何先生提出的问题。好，这个这位女士提出的问题啊，在我们这个民主圈啊，是问的最多的，也是共产党呢最喜欢给老百姓去给他们上的一堂课，就告诉你啊，中国不能乱啊，我们14亿人啊，这个一乱就天下大乱，血流成河啊，啊，他们民主派只要搞让我们共产党下台，中国就天下大乱，血流成河，你们老百姓无家可归，天下兴百姓苦，天下亡百姓还是苦啊，反正都是苦，你们就等着我们带你们兴吧。所以说
共产党给老百姓灌输的理论就是绝对不能乱，维稳嘛。什么叫维稳啊？维稳就是大家就安安稳稳的在家做奴隶，准备好吃草啊，哪怕吃草活着啊。中国人共产党他给老百姓灌输这个理论就是你只要活着，你只要喘口气，你只要逆来顺受，活着就比什么都好。所以我们中国文化里面有一个叫好死不如赖活。但是是不是中国如果政权变化以后一定是天下大乱，一定是老百姓苦呢？天下不乱，你老百姓现在就不苦吗？你现在的毒疫苗你不苦吗？你现在毒空气不苦吗？你现在吃的毒食品不苦吗？共产党莫名其妙就把你家的房子就拆掉了，你说你不苦吗？这么多年来共产党跟你们哪一句话算过话？80年代时候喊你们搞计划生育，只生一个好，谁敢生第二个，他们到人家家里面除了恶就是可以讲用强暴的手段让人家强行堕胎之外，对人家又是罚款，按照共产党讲的话，敢多生一个八房牵牛。所以说80年代的中国人只能生一个，共产党讲好啊，党帮你养老啊，过了没几年跟你讲自己来养老，你爱咋地咋地。而很多家庭由于就一个子女，最后有可能发生失独啊。中国14亿人口，你知道失独的家庭有多少吗？有几百上千万啊。他们这个老人就是那么一个子女，最后因为意外事件这个孩子没了，他到晚年他就没有亲情团聚啊。中国人是非常讲究自己家族这个自己这一脉子孙传递的，你没儿没女他们就叫你断子绝孙啊。这不就是共产党干的事吗？共产党到今天看看韭菜不够用了，喊你们赶紧生啊，一个人生个10个才好呢，对不对？这都是共产党没有一句话你要去听。那么寇瑾这个女士刚才讲的这个话的主题就是共产党倒台了会不会乱。共产党倒台了以后，我可以跟你讲，任何一个政权任何一个制度要想在中国能够替代共产党，他要凝聚整个中国人所有人的一个命运，就是中国必须建立民主制度。这个制度中国已经有了它实践的典范，我们香港同胞也好，我们澳门同胞也好，我们台湾同胞也好，他们经过他们自己的实践都已经用历史的事实说明了，中国人搞民主一点不比别人差，中国人的素质也一点不比别人差。当你让他发挥他自己能够说话，当你绽放他自己能够把智慧让他体现的时候，中国人是世界上最聪明的民族，是最能干的民族，也是一个最愿意在这个社会上面奉献自己的民族。那么我们如果是建立的民主制度，这个制度就是像到归结到刚才一平跟大家讲的，它是什么？首先要尊重民权，也就每一个人有选择的权利。当一个地区的人大家都这样选择的时候，那么这个地区的人的权利就要给予他充分的尊重。那么当你的权利能够得到充分尊重的时候，到哪里去大乱啊？共产党他是日夜夜怕被人民推翻，他给你们这些愚民教育，共产党不倒人民不会好。刚才何先生说了，中国将来的到底是走美国之路还是走欧洲之路啊？我最简单的回答就是，我们结合美国和欧洲的道路，我们这两条道路可以一起走。欧洲现在是一个邦联国家，是一个邦联地区。那欧洲过去呢，几百年、上千年的时间呢，各个民族之间、各个国家之间呢互相征战，但是呢，一旦实现了民主，那过去的世仇就变成了亲如兄弟的朋友。像英国和法国过去打了600年的仗，百年战争，那血流成河，等到法国1870年正式的成为一个民主共和国的之后，他们两个突然就变成了盟友，再也不打仗了，反而联合起来去抵抗那些集权的国家。那法国和德国也是打了200年的仗，大家是世仇，德国人对法国人过去是恨之入骨，法国人对德国人呢也一点好感都没有。二战以后德国实现了民主化，那么现在看，大家看一看德国跟法国这两个国家是不是亲如兄弟。
非常的好，这就是民主的妙用。只要实现民主了，大家不用担心会有战争，大家不用担心会有争执。美国和加拿大实力悬殊这么大，大家有没有担心过美国人打过来啊？从来没有。那是在100多年前、200年以前，当时我们美国还没有真正的完全变成一个自由国家、民主国家，加拿大也没有成为民主自由国家，是不是？那后来就完全不一样了。这就是啊，民主的妙用。那美国呢，是一个联邦制的国家，那各个州之间他们有他们独立的那些权利。联邦政府是当初由13个殖民地把部分的权利让出来，那成立一个小政府。政府大家要知道，在人类历史上面啊，大家有不同的看法。在中国，在过去那有长期专制传统的那些国家，大家觉得政府是高高在上的啊，政府是指导我们的，是我们的父母啊，所以说县官呢都叫父母官啊，皇帝呢，天地君亲师，跟我们的父母是摆在一个级别的。但是在西方的这个启蒙运动之后，那些思想家告诉我们，人类之所以要政府，实在是没有办法，政府啊是没有，是我们必须得容忍的一种恶啊，所以说这个政府要越小越好。所以他们呢实行这种联邦制，大家实在没有办法要一起商量事情，就把一部分的权利交给他们，让他们去办啊。这是将来中国的一条道路，中国绝对不再允许，不能够再实行大一统的中央集权制。很多朋友啊，现在有这个有一种想法，说我们能不能够恢复啊中国1946年的那个宪法，在中国叫民国派啊。我非常尊重民国派，他们也是现在民主阵营里面呢、啊、这个抗争非常勇敢的这么一批人，而且其中有很多是年轻人。但是我绝对不能够同意啊，中国将来啊就直接的沿用1946年这个蒋介石政府当时颁行的那个宪法。虽然那个宪法很好，但是呢它没有保障，没有完全的保障联邦制，没有啊保障地方政府的这个权利啊。所以说我们呢最希望的未来的中国啊，就是在那些离心力实在是太大的地方，比如说台湾啊，比如说西藏，他们确实是老人民呢、啊、他们有权利选择独立。但是选择独立了之后，我们不仅不应当互相为敌，而且还应当啊加强我们之间的联系，我们形成一个邦联，好不好？大中华邦联，或者是大东亚邦联啊。谢谢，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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谢谢。